下次跟我一起去河边好不好？再讲讲你的敌人，你闹谁要动？台风过后，河边变得很乱，下次跟我一起去好不好？奇怪，河边是政府要做的，你不要再去整理了呀。小婷，我刚接到一通水利所的案子，我想请你们去拍摄。真的吗？要去哪里拍啊？要跑好几个地方哦。目前有台东、乌来、台南，是拍那种自工的防汛纪录片。这么远啊？那台风才刚过耶，你自己要注意安全哦。我想找你一句。好，开始。何队长你好，我想请教你几个问题哦。请问当时苏迪的台风过后，凭你的印象，觉得乌来的灾情是如何呢？台风天的那个晚上，我跟我们那个就文山分队的队长联系，然后他跟我讲说这边灾情很严重，所以第二天我就进来跟他会合，然后进来勘察里面的情况。请问在赈灾的时候，你印象最深的是什么呢？桥梁被淹没，然后断掉啊，道路坍塌，这边的水电通信整个都中断了，所以里面的居民要出去也很难。那洪队长当初怎么会想加入防汛护水之功呢？看他这些年你的感想又是如何呢？因为我们本身就是一个救难队的组织成员，参加防汛之功对这个整个地方来讲的话是蛮有帮助的，因为我们那边的社区啊、居民啊，在台风天或者是好大的时候，他们唯一依靠的就是我们环境之光的水坝。好，来开始。大队长你好。想请教你几个问题，请问前年的天柱台风对志本温泉造成了什么影响呢？天柱风灾造成我们志本温泉的灾害吼，应该是蛮严重的啦。志本溪溃堤造成我们当地所有的受灾户，住户有30几家，然后被撤离的有20几个。当初我们所造成的溃堤的部分，就是这一座的永南桥发生地点，然后溃堤的地点是在我们的桥下，所造成的伤害最大的一个重点。现在所有的道路已经都恢复了，包括我们永南桥的建造，一切都 OK， 都在乎了。也是我们救护三位之一的一位奥巴桑。对，你好，不是啊，自顶回风灾了，安尼回到今嘛呢？啊，恁今嘛住了安怎？啊，调整这厝拢淹水淹到迄个二楼关对无？这等于一楼到迄半楼。要到一楼关。嘿啊，要到一楼关就对啊。啊，内底拢土啦，啊，所有的物件拢漏了了，吼，咱灶骹用的啦，啊，迄个讲拢有的，拢啊有的，啊，朋友啦，拢摕一。有人摕一寡安尼来倒下手啦，啊无拢头家无看，安尼啦。好，欢迎。啊，队长你好。队长你好。我想请问一下，你在这里负责工作是什么？我是现在目前担任的是第二和三级的防汛志工。那平常我在这里所看的工作来讲，就是以我们的海堤，还有我们的一些就设施为主。那平常如果说刮台风或者豪雨期间，我就要看过我们的有没有溢堤或是溃堤的现象。喂，喂，是，小姐，抱歉，我现在有问题了。没有事情要去处理一下，好，我过去帮你。
啊，那摄影机怎么办？收起来。海域的沙滩原本是100多公尺，但是不断的侵蚀之后，现在已经慢慢的消失了。我们的土地就是这样一块一块的掉落到海里面的。那如果台风来的话，你不就要家里跟海岸都要顾？对呀、啊，这一面沙滩不断的侵蚀，那整个海水造成陆地的盐化，甚至有些地下水不能使用，土地不能耕作，那海滩。整个的海域来讲，不是靠公部门或是政府，来维护，必须靠在地住民一起投入，因为大自然是我们共同的家园。没关系啊，我想对你来说，体验比较重要。没想到那些看似没人管的地方，都有一群人默默在守护。自然环境是大家的，别人不做，你做啊。但是我跟你去合作吧。